天哪，短腿猫都这么会游泳的吗？周末在家给小猪咪们搞了场游泳比赛，刚下水就把家里最轻盈的安迪给劝退了。我这么漂亮的毛可不要沾湿了。再看看我们短腿组的波波茶和菠萝头，两兄弟并驾齐驱，齐刷刷的往前游，看着水下镜头，真的游得好标准啊！不到10秒，菠萝头就率先到达终点了。紧接着，波波茶又绕着泳池游了好几圈。不得不说，这游泳的松弛感还是得看波波茶啊！敢侥幸啊！再换回2位长腿大佬，这画风就完全不对了啊！